4月1日，等候上帝。经文：我终日等候你。诗篇25:5。在亲近上帝的时候，我们要学习等候上帝，这是极重要的真理之一。想想看，在这段安静的时间，上帝要显现他自己，不但教导我们明白他的心意，而且要成就他所应许的，在各样的事上显明上帝是无限伟大的上帝。这是信徒开始一天的生活应有的态度。一睁开眼睛，就进到内室，有段默想圣经的时间，然后向上帝陈明我们的心意。在聆听上帝有什么指示或交代，或是还有与上帝讨价还价的事情，此时就要做个了断，学习顺服。或是有什么罪或劳我未对付，此时也要求上帝光照割舍。总之，在这段等候的时间，我们要有颗柔软的心，受教的耳朵，让全能的上帝在我们身上行大事，让他的旨意成就。那等候耶和华的必重新得力，他们必如鹰展翅上腾。等候上帝正是属灵得胜的秘诀。要等候耶和华，当壮胆坚固你的心。我在说，要等候耶和华。安静在主面前，并耐性等候上帝。属灵定律的基础是完全仰赖上帝，离了他就不能做什么。当我们不断操练这定律，也就是宣告这事实，并且全心仰赖上帝做工，在每一样事上，就会越来越觉得自然，且印证这节经文：上帝哪，我终日等候你。这本书有否帮助你更加渴慕长时间不受干扰的敬拜主呢？若有，那真要感谢主。或是你如今才恍然大悟，原来你对这真理竟了解的那么少，为此也要感谢上帝。若你想要得着更丰盛的生命，再重新看一遍这书，复习所得着的亮光，且花时间实际操练，看看将有怎样惊人的效果。天天等候上帝是我们生活中绝对必要的。但愿满有恩慈的上帝赐下这恩典。我等候耶和华，我的心等候，我也仰望他的话。诗篇130:5。你当默然倚靠耶和华，耐性等候他，他就将你心里所求的赐给你。诗篇37:4-7。